手枪会有声音吗？请问，打手枪会有声音吗？会，不会？为什么有些人说会有声音，有些人不会有声音？刚开始不会，后面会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刚开始不会，后面会？打手枪会有喘气声哦，会有声音。该不会每个人打手枪都不一样吧？但我问不出平均的答案，到底是有还是没有？气力太小的人没有声音，这样刚刚那些说没声音的人会马上说，有啦，其实有啦，其实蛮大声的啦，大家一起打声就不会被别人听到。你很聪明，会，因为我都不戴耳机，该听的那是真的会。但感觉那个没有办法控制，因为如果跑出去一体的话，就会有点不觉得这水声吗？感情好色哦，不觉得水声？曾经有半夜听到室友在打的声音，但是后来不敢跟他说。